今天我们的采访嘉宾 Max， 我帮他回到了当时。先请问，拿到 offer 的时候，他的心情是怎样？我爸爸是老师 OK， 我妈妈以前在艺术学院当老师，也是教画画，太棒了。他工作了一段时间之后，学生的成绩有没有变化呢？他的绩效如何？差不多可以上到8.5，第二班是差不多一个可以接近7.57啊。都要提升30%到50%。就在学生眼中，他们是怎样看待 Max 老师的？比较有话谈的老师，不在一个非常压力的情况下让我们学习的一个老师。应该可是，在老师的眼中，他们又是怎样看待 Max 的呢？我是拿藤条的，不过我的藤条是从来没有打过学生的。为什么你都不跟我们的教书方式来教学生？为什么你要认为你的教书方式跟我们不一样？你很奇怪。就在当时 ，Max 可以感到事情发生了一些异样的色彩。学生嘛，都会说老师，我和你说哦，那一位老师不喜欢你。终于，他被叫到了校长的办公室。很突然起来，晴天霹雳的，真的，怎么气氛不太一样？你适合当老师吗？我离职没问题，那学生怎么办？回到8年之后，我问了 Max 这个问题。你觉得你现在放下了吗？这个事情放下。节目有些长，但我进行了章节的划分，我们就一起回到当时吧。今天我邀请到的嘉宾呢是 Max Max 你是一位大马人。那今天比较特殊因为我们做了很多期的读中，你也有联系你说你在读中有一些非常独特的故事，我们是想要展现大马真实社会的方方面面吧。我觉得我们要先做一个声明就我们完全可以不要去说是哪一家读中，这样大家也猜不到，而且我们也不是说它是一个非常具有普遍性的就是读中的事件，而只是在你身上的，你正好在读中工作中碰到的一个事情。那我们就不去说。对，我没有，我不说学校名字，你放心。是，我想我要扮演的角色呢，我是比较冷静的，想把这个事情给了解清楚，所以我会有比较严谨的在逻辑上的一些提问。你可能也过去一段时间了，你会比较，我想你也应该会比较冷静的去回忆当时的这样的一个事情嘛。我还需要提醒你的就是，因为我们的观众我觉得马来西亚人普遍都是比较热情的，有可能你收到的评论未必都是一边倒的赞美你的，也有可能会有一些攻击你，你可以想象吗？我不知道。可以，其实都因为怎么说都是每一个人的看法和遭遇都不一样，所以可能我说的那方面就可能会让一些观众当然是不开心啦。那当然这个也是我本身所遇到的，也不代表全部读中都是这样子，因为每个人的事情和背景或是处理方式或是别人怎么看待我们这眼光，不是说他们的方式和我的方式可能就变成了一个怎么说，就变成了导致我离开的一个原因这样子比较怎么说就比较客观吧。你还是可以非常冷静的看待，并且任何一个人的事情，只要它是真实的，我觉得大家自然会看得出，能够提炼出一些什么样的共性也好，或者得到一些什么样的启示也好。它本身我们没有说这个事件是有任何的共性和普遍性在，但它确实又是独特的，因为它真实的发生在你的身上嘛。好，那就是我们做的一些声明那Max 你觉得你预想就通过我们这样的沟通，你自己可以达到一些什么样的一些目的呢？你会实现一些什么样的结果？你会觉得？我其实在这件事情上，我是觉得说可能如果从我的角度来看的话，是觉得说怎么说都是有点不公平嘛。那在我其实这个事情上，我是没有办法在另外一个角度从学校的那一方来看，因为可能我做不到那位置，我就没有办法去换位思考，在他那边的那个角度来看。那如果我是脱离在第三者来看的话，我反而是觉得说我可以把这件事情就让一下观众知道一下，其实学校里的老师有些老师的确想改变一些教法，不再像传统的教法来让学生们进步，而不是每个老师好像最近有段事情就说什么老师放假了，老师好像有点不负责任。我听得出来你讲的不公好像不单单是在自己遭遇上要去给自己一个发泄。我听上去你更多的是觉得你因为你的教学方法的独特，你还是很想去警示大家了解不同的教学方法
对学校学生会其实是有些好的作用的，你也是想起到这个目的，对吗？对对对对对，你觉得如主要果学生听到，或者有更多的学生和家长，他们听到说，哦，有这样英语老师的一个经历，你觉得会对他们造成一些什么影响呢？如果我是一位家长，就当做如果是我哥哥吧，他是家长，那如果在他身上，他想看至少他会去比较信任老师，而不是说认为老师，因为可能时代的一个改变嘛，所以大家都认为说老师只是一份工作，那你可以不把我孩子教好，那当然也是你也可能把我孩子教好，那到最后也是看我的孩子本身是怎么样看待这件事。就比如说我哥哥本身也是老师，那他还是很想把学生教好带好，可能家长们感觉不到。那其实我们老师身为老师呢，的确是有放心思，所以只是说这个方面来看，还请您的孩子的不是说安心，不过说你可以尝试看看，把孩子托给我们老师，当然不是说完全就丢给老师啊。我恐怕这个时代嘛，那有些家长会把这个责任完完全全的就丢给老师，那孩子会不会成不成才，怎么做一个学生和怎么做一个孩子的这个责任，反而就完完全全丢给老师，变成老师其实都很负担。简单来说，是希望可以家长观众可能看到这个影片过后，会想说，其实当老师不是那么简单。哦，我感觉你也是想去厘清学校老师家长之间的关系，部分好像也要为有些老师去证明，让大家可以知道老师在做些什么，老师会经历一些什么。那这个有一些大，但我们就看看经过我们的沟通啊，是否可以达到这样的目的好了。那我回到你啊，因为我们也看到你了，看到你的形象哈。那我想先了解一下你的大概的背景，好吧？你是几时毕业的呢？我是在2013结束，2014的3月的毕业典礼。那毕业过后那段期间的确有点模糊，因为可能尝试找工作，因为我的科系是心理学，那就心理学就只有学士。我的大学的科系里面，我是比较偏向心灵治疗的那一方面，心理治疗啊。那我要找这方面就比较难，所以呢，那段空窗期就有差不多1-2年时间。那当然我也同时在进修一些心灵课程之类吧。那就知道我朋友就是我师姐了，因为我大学他是我的早我一批毕业的，他就跟我说这里有一间学校，那名字我就不说，不用说不用说。这边有一个老师的工作，你要来尝试看看哦。老师工作，反正我大学实习的时候我都当过老师，就是实习老师吧。那就因为也是辅导老师，我是想这样，我英文应该还不错，所以好吧，试试看。是一个英语老师的工作，是吧？其实那个职位是训导老师。训导老师，他还有些什么职责呢？他是希望你做训导老师。你刚刚又提到英语，是怎么联系起来？其实因为他读中，他不像国中那样的一个体系，这算体系吧？不是说那你教英文除了教英文之外就没有了。他是这样，好，一张体育老师就体育而已了。他不是一个这样的一个制度，你还需要当，比如说我是训导老师，我是英文老师，我还是不是少年军，那叫什么童子军的一个负责老师。那当然，其他学校读中国中，这么状况下还是一个正常啊，就可能一个老师需要带个制服团体。那我除了带制服团体，我还要做一些行政的工作，比如说学生的那个。明白。所以我要重复一下，你身上其实有4个角色哈，这个训导处的老师、英语老师、童军的老师，还要做一些行政的工作嘛。所以当时你是清楚你加入这家读中就是要做这些工作吗？其实就有2样，当英文老师和一个是训导老师。OK， 你这2个你是清楚的，这2个清楚。后来才说那你也带这个童子军吧，就童子军。他说你当兵，你之前有当过兵嘛？所以可能这方面可能你会比较有经验。我说那好吧，那也可以啦， okay， 这样子。明白。那你更多的时间是做哪一份工作呢？更多时间是备课、教书，放学了，学生都回了，
那改书也改完了过后，我才来做行政的工作，就哦，点名啊，早上的点名，所以我现在要统计一下，将四份的资料统计一下，就统计起来。好，这个学生是在的，在的，在的，这样子明白。你的做到来主业就都会是英语老师，啊。对，你教的是几年级呢？那我是教初一，对，初一 Form One，对对对，教初一要教几个班级呢？两班，就那两班。两个班级。这两个班级的英语是全部是你来教的吗？还是要和其他人搭档配合教？他们比如说上课的活动是有一些好像怎么说，好像英文的活动，英文组的活动就不只是教英文而已，他们必须练习一下来演讲啊、唱歌啊，就一起全班一起合唱，像这些小活动啊。OK，除了上课之外的一些活动，可以说那个就英语的和教学任务都是由你来完成的。就是初一的这两班是由我完成。那合唱团呢，其实是来唱歌，是还需要和别的老师来明白一起合作。哦，所以你的师姐介绍你哦，你当时刚拿到这份工，也是经过面试进入学校的嘛？对对对。啊，你拿到 offer 之后心情是怎样的，或者当时的想法是什么样的呢？哇，我爸爸是老师，因为我爸爸教画画。OK，我妈妈以前在艺术学院当老师，也是教画画。那我的三哥也是我哥哥，他也是国中当老师，那我也是当老师， OK 太棒了。你是很想当老师的。是没有那么去很想要，不过也是讲对我来讲是说哦，这个责任不错，因为我是教导下一代这样子的一个心情来。你毕业的这一段时间内，有没有去 apply 过老师的这个职位呢？其实是没有，就是真的很机缘巧合的情况下就得到这份工作，真的。明白，好的，你很想去教，那实际上你这个正式开始是在什么时候呀2016年的1月2号。2016年初了，就是1月份，然后对，因为我是2015年的12月左右就面试，1月就上班啊，学生都回来啦，这样子。哦，一上班就开始正式的去教了，是这样吗？对，哦，也当然是做介绍啊这些啊，家长也会说好，这个是我们今年新来的一位英文老师，也是训导老师，所以就介绍一下这样子。那你最后看到问题被动离开是在什么时候呢？是在六月的接近尾声，差不多6月有30天吧，差不多25、26号吧。五个半月的时间这样子。也算满6个月吧，因为6个月6月的20多，对，就给我那封信，很遗憾的7月就走了，1月31号就拜拜大家啊，这样子。所以中间是半年的时间，那他也过去将近要有8年的时间了。对，2016、7、8、9。我比较好奇啊，你16年刚刚加入学校的时候啊，就开始就要去教英语了。那你本身你学的不是英语嘛？你也没有从事过师范的这个专业，你觉得当时的状况是可以胜任做好老师的工作吗？良心回答的话，其实我就觉得我不够资格。那从状况来看，因为其实说这个问题啊，其实就有点说，您就好像说起这个比喻啦，那以前没有得到医生证明的话，那是不是那些大夫在本地那些大夫就靠草药的，那是不是就没有办法医人呢？就这样子。不过说我当然不是自称就很厉害嘛，因为我怎么都没有学习过怎么当老师，所以那个时候讲真的，我是有点就好像好，我就要学比昨天做得更好。没错。我首先不是觉得也不想去 challenge 是你的问题哈，因为你是拿到 offer 的，代表说学校认为你是 qualified for this job，你再去做嘛。所以我首先了解这个资质啊，对你会不会造成一些困难？第二呢，我想知道说，像你一样的情况，就老师他没有学习本专业，也没有一些师范的经验，这就开始去教孩子，这样的情况，你当时身边多吗？其实就进去读中当老师，那个时候就只有我师姐，我和我师妹，也是同一个心理学的。那除此之外，我认识的
都没有一位去当老师，所以我就觉得蛮特别的。我是指你所以其实身边其他的老师啊，比方说你们的 peers，他们也都是本专业师范毕业嘛，或者也会有慢慢去学习，并不完全对口的这样的情况呢？其实蛮多老师都是这样子，除非他是在国中，那可能他就要退休了，他不做了，可能到了退休时间，不过还想继续。我觉得我到了退休年龄，不过我还可以教，但这样子的点是非常senior的一些老师。那其他的呢，都不是读就是师范的出来，但很多都是比如说读 engineering。有些也是读computer science，什么quantity， 这大致上也不是师范出来的。在这边教的过程中，你教了一段时间，那老师就会说好，你已经在这边当了老师一段时间了，那我们要给你去继续读这一张文凭，就怎么当老师了，必须看你的分数之类，评分我就没有这个机会去考，因为我就中间那一段时间我就走了。其实那一年的年尾，差不多11月多吧，听说就开始说好，今年新进来的老师，那你们都已经教了1年的，你们有基础了，那现在可以说你们去考师范的文凭过后我们就去考，那好像是考2年，2年这段时间当然还要上课这些不过上课程应该是在读中的放假期间吧，因为不然的话老师们都没有去，都有需要上课需要备课这样子，我就觉得说应该是不够时间，那当然也是抽出时间了，所以也就是说，这张师范的文凭可以后面再考，它不是做老师的一个必要条件。对，它不是那种比如说国中你是必须要读完，不管你是大学哪一年你读完的过后，你必须先读好本地师范的学院，你才可以当老师，才可以当政府学校的老师。那读中它不是，读中它是你先进来教，那途中我们再让你来考这样子。这个角度来说，国中要比读中还要更严格一些，可以这么说。那因为我也没有真的去考过双方，我也没去考过。那这个严不严，其实我觉得我没有资格来给一个衡量吧。明白。那你是学心理学的，你怎么评价自己的英语的能力呢？我觉得还好，就普通的一个沟通上，可以让对方明白我要说的意思。这样的话，我觉得10分我应该还可以拿个7、8分吧，我觉得还有进步空间。那之间呢，我还有当过别的工作，那我遇过英国人，完全英国口音非常重的英国人，那也和 Australian 是澳洲人谈过英文，那口音都不一样，不过都还可以聊得上，我觉得应该可以拿一个7分吧，我觉得。你有特别就花很多时间学英语，或者让别人觉得你的英语特别好，还是你觉得说只要是正常的大学毕业了，其实英语还不错的话，是可以去教学生的？我只是了解当时的情况大概是怎样的。当时候是我其实本来就是因为我们是中华学校的学生，那通常我们都是华人子弟嘛，通常是有华语和当地一些方言，好像福建话、广东话这样交谈。那当时候就是我们有18岁当兵，那个时候就开始有一些3个月的国民服务，那时候就开始有接触到马来文讲不是写而已不是听老师讲课这样子的回答是真的是马来文沟通、英文沟通才开始看来这方面还需要多多学习。那过后就上到了大学我是拉曼大学毕业，大学很多都以英语为准，以英语为交流的一个主要的语言，而不是华语。华语是可能你们就学生都是华人嘛，那就可以讲话。那之间我们还有一些是英校毕业的，所以他们华文就不是那么好，他们也是在学习，跟我们一起讲华语。那之间我们在学校还是跟老师、跟教授、跟同学是用英文来沟通的，那就从那边就开始磨练了3年，这样子才开始会英文才还是比较提升的这样子。你是想证明你的华语还有英语有过在学习环境中比较长时间的接触所以是够的对。对OK， 你进入了学校就开始做英语老师了，那有没有一些资深的老师会来带你，还是说完全要靠自己琢磨自己去研究？它不是个
被动性，哎，应该怎么说？它不是一个主动性，它是说一个被动。怎么做好？如果你在教这一方面，你应该说什么？因为每一年的学生都不一样，可能这一年进来的他的英文基础会比较好，那我们就可能就开始可以以我的水准和他们水准尽量尝试沟通看看。那如果我的水准并不是那么高的话，我还不懂要怎么去教他们和用英文沟通的话，这样我就需要去咨询一下比较资深的老师。那目前我的明白。状况是，我要挑战自己看看，我用我的程度来把我的学生将英文程度调高看看。如果尝试一个月左右还没有进步，我就要问看别的英文老师这样子。就是说，那并没到最后还是需要 有一个，proactive。也就是并没有一个明确的buddy 或者是 mentor，就要非常紧密的跟着你，也要靠你自己去研究会更多一些，可以这样说吗？可以这样说。好呀，那你在教的过程中啊，你觉得你把学生教的怎么样呢？一个开放的问题哈。其实当时候讲真的，因为我教的那两班英文一般会比较好，他比如说好像6年级小学的时候可能基础会有，那另外一班就可能基础没有那么好。我不是说差，而是说没有那么好哦，因为我怕有些家长听着啊，这样子就是差咯，没有那么好这样子。那第一班我就开始先教第一班，我就说了英文，不是说你们明白我说的英文吧？他们会老师我们都明白，我就好。那我就可以知道说他们的程度大概到哪一步，那个步骤是怎样，你们是明白的，不过可能没有那么习惯讲英文，那我可以从这边开始学习，让他们教学。那另外一班我说他们会，哈，老师你说什么？我就好，那明白，可能就一些他们还是会抓到一些字语，所以还不是100%的明白我在说什么，所以我就开始用从那边就是好，这样的话，这班学生的英文可能基础没有那么好，所以要怎样教懂他们，要用另外的方式这样子。你觉得你刚进去的时候啊，这两个班英语的成绩大概在年级里面排名是怎么样的？一个年级有多少班呀？其实就那两班。一个年级就这两个班，都是你教。对，那因为这间学校会比较属于说范围比较小吧。那就是说你可以评价一下，比方说在0到10分，你刚开始教1月份的时候，他们的水平大概会在几分呢？那第一班来说就甲班吧，我们这样容易分。甲班我可以给一个可能6分半、6.5分那样。乙班呢？乙班我可以说可能4.5吧。4.5。那你半年之后呢？等你离开的时候，这可能我离开的时候，第一班就甲班，可能就差不多可以上到8.5，差不多。以我的看法啦，差不多可以一个8.5。那第二班也是差不多一个可以接近7.58那样。都有提升30%到50%，还是一个比较高的、很快的提升啊，应该说是。对，因为我要学生尝试把课文练出来，我不是因为要他们念，应该怎么说，代老师来念，代替老师来念，而是我需要他们有勇气的念出来，因为可能学生会觉得怕，我不懂念的好不好，老师会不会笑我？那我不理，我不笑你，同学也不可以笑，我要你勇敢的念出来，发音对不对，读法对不对，我不要知道，我只要你开始第一步，勇敢踏出来念，他就开始读，读了过后2个月，我就和他说，我就问他，你有发知到你和你刚刚进来的你，我刚刚进来教书遇到的你有什么不一样？他讲老师，我敢说话了，我就好是啊，他开始进来是一个学生，女孩子，她就坐在旁边就不出声，我就问他，你明白我说什么？我就你要说啊，你可以用英文，你可以用马来文都可以，你可以用华文，他就看看左看看右，他就点头。我说那没关系，需要多点时间。那2个月后，他可以说 Yes, teacher, I understand。我就我真的是他敢说，当然也没有那么标准了，他就敢说，老师 teacher, I understand。哇，那就真是学生要踏出来那一步，其实也是需要靠老师来推一下，不是说为什么你不读，为什么你安静，会指责学生为什么你不读。但是其实这个会反而压抑学生的导师都发脾气了，那我还是不要读的比较好。
Max，你觉得那我觉得其实你现在回忆2016的这个半年哦，你觉得学生他们会如何评价你呢？怎么都是他们评价嘛，我不你可能以感觉他他们来比。们会怎么来评价你？可能0到10分的哦，不是都会打分哦，他们会用一些什么词语，或者怎么来描述说 Max 老师是一个什么样的老师？如果是这么说的话，可能是一个比较有话谈的老师，可以商量的老师，可以不在一个非常压力的情况下让我们学习的一个老师，应该可以这么说吧？就让人放松的，像朋友一样的。我总结。那对对对，你在学校就是管理层还有其他的老师眼中，你觉得他们会怎么评价你？我觉得啦，我不代表我将要说的不哦，代表其他老师当然，啊。因为每个人有对自己的认知嘛，这个也是对对对属于你的，不代表别人是。对，那我可能会觉得，如果我站在另外一个老师的角度看，为什么你都不跟我们的教书方式来教学生？为什么你要认为你的教书方式不要说比我们资深的老师好，那为什么你的方式要跟我们不一样？你很奇怪，不跟规矩教书，就不跟我们的旧方法，就是不跟我们一路以来所设定好的，或者是我们意识中所设定好的那个方式去当老师，这样子会比你讲的较。是一个年级教其他学科的老师，还是都是教英语，但是在其他年级的？你们是怎样？你觉得谁不只是的意见会比教其他较大呢？英语的，因为其实英语老师应该就好，专门教英文老师应该是五位老师，哦，是包英括我在内。语老师在一个 group，但大家教不同的这个年级对对对对对对对，啊。那就可能就我的意见，其实是我的意思说，其实也包括其他老师在内，可能教科学的、教英文就在隔壁班这样子。那你独特啊，你是非常 maverick，你跟其他的学科和英语其他的年级，你觉得不一样在哪儿呢？他们会怎么讲你？到底哪些地方不 follow 这些传统的东西呢？第一，我当然咯，身为一个老师，也要有一个老师的尊严嘛，那是一回事。老师尊严放得太高，你会跟学生有一个格局，学生没有办法，不是说格局有一个瓜葛，学生会认为说你跟他们其实不亲近，那你不亲近，你讲了解我们学生的一个思维就会产生。那我就是说，对，在学校应该当我是在学校我是你老师，所以在这个情况下，我应该给你压力，你做错，我应该一点点的压力说好，现在你做错了，所以我身为老师，你认为我应该怎样？罚你体罚、抄书还是什么样？这个情况下，和别的老师的处罚方法可能我们大众认为的老师就变啊，打他啊。我是拿藤条的，不过我的藤条是从来没有打过学生的。其他老师还是会打学生，但是他们也因为怕说有些学生可能现代的学生这被打，家长就来了，所以那个时候还是所谓说比较怕这件事，所以还是说好训导老师才可以打。那我是训导老师嘛，对不对？那我是觉得说，其实你打不打学生，其实真正和你体罚他还是有那个差别。你让他明白到他错什么，他为什么错，和你打他，就是因为你成为老师，你打他，因为他做错，你打他。其实跟给学生体会到，作为一个孩子和曾经也是学生的我们，我会去体会到说，你打我好，惩罚咯，打我。那如果现在学生，我不当然比较跟他们有差10多年嘛，那现在学生你打他，他们会感觉到什么？你们就只会施压力啊，你都不听我们解释。那有些老师会认为这些都是借口。那其实身为老师，你都不是在那位学生的生活方式上，你怎么可以说那个是借口？那个是事实吗？还是那个是借口？你怎么180%可以确认呢？所以这个方面我就会好说说为什么你会跟我说，老师我忘记做功课，我真的忘记做，为什么那么讲给我听？就是说老师我还要补习，我补习到来几点了，然后吃饭。有些学生其实还蛮努力的，他有家里可能还有2个弟弟妹妹，他还要教他们读书，还要煮饭，父母回来了他才可以有那个时间，而且那个时间也是差不多晚上9点多10点了，他才可以做他的功课。
那这个状况下，你说他功课做不完后忘了做，真的是一个借口吗？因为我们老师可能，比如说我就只教他英文嘛，那他就有了我英文。如果我给他功课很多，他就知道今天有一个 Max 老师钟老师的一个英文，那他还有中文啊，就是华文、马来文、历史、地理。如果这么一算的话，至少还有7个科目的功课。那我们就只有给他一个功课。对我们老师而言，当然是我只给你功课1份啊，你怎么做不了？但是你从他的角度来看，对他有7份科目的功课，他补习的功课呢，父母会骂我给了钱，我给了你钱交了学费，你去补习，你功课都不做，你学什么？你是压力。那从那个角度来看，学生很压力的，所以我就好啦。现在的学生可能父母比起以前，我们那个时候补习也不多，那现在的学生又有补习，又有其他责任，可能照顾地下弟弟妹妹啊，这样子。那如果我们能减轻功课和比较不一样的方式来教书，让他们更快明白，这种状况下，他们不是更加受益吗？而不是我去学校就是为了好像打工那样，早上7点到下午5点，回到家才做自己的东西。那其实对他们来讲，这个是非常无趣的一个生活，他们一定厌倦就不喜欢来上课啊。所以我觉得这方面就是我和其他老师不一样的地方。这样子说了好长，我觉得非常好，我可以看得出来，你讲到这个还是有一些光的，你还是非常关心孩子真实的情况啊。那我想要了解呢，你其他老师看到你的这个表现跟他们不一样啊，他肯定是就像你刚讲的，他们会觉得你为什么是这样做的，跟我们不一样。那这种想法是停留在他们的心里的，还是有跟你表达过的，甚至于发生过一些冲突的呢？其实从我开始到我离开都没有冲突过。那你怎么确认他们会有这种想法呢？我不敢说是100%的去确认，不过就因为学生嘛，都会说老师，我和你说那一位老师他不喜欢你。我说你年纪轻轻怎么学人家去说这种就是制造谣言？他说不是，那天他上课的时候他有说钟老师很吵，他带你们这班带得很吵你们为什么就大小声说话，都导致学校很不安静。我就怎么说都是一时兴奋就讲起这么话，那其他几个比较安静的学生记录来会比较守规矩。学生说是老师他说是真的，我就你们都这么说，那其他学生因为有些比较调皮或者是比较爱讲话，当时就假是这么这样。那这几个比较，比如说当警察员这些，他都会比较安静，比较守规矩的嘛。他们也是一脸严肃看着我，是老师，这是真的。我就其他老师那么不喜欢我吗？这是从学生的口气因为当老师的或是家长，学生说的一个是说笑话，讲真的就是严肃的，或是讲骗话。我觉得当老师看小孩子一段时间，是小同学小朋友看了一段时间，是分辨得出的。所以当学生很认真的看着你跟你说老师是真的，其他老师是这样说你的，那多多少少你会感觉到说明白这样子的一个状况发生。你听到这个信息的时候，你的感受是什么样的呢？其实可能那个时候我来说，不爽就不爽啊，我教好我的学生就好啊。当然那个时候我非常确认，我不是为了要英文说 show off 炫耀说我的学生我这么教成绩比较，可能有些人会这样认为。那我非常确定我不是，因为我教我学生有我的方法，那你可能也有你的方法，我也不批评你。我要我的学生在上课的时候高兴，学得开心，有进步，明白。那我觉得我的方式有效，那就好了。对我而言呢，我不需要去，因为怎么说，就华语有一句话说，不比较就没有伤害，这样子。你觉得这种指控只是其他老师发泄他们的不满，还是他们说你教的学生很吵？会不会我在想，会不会影响了他们课堂的纪律，让他们也撼斗不住了？
其实我是蛮控制学生的，不要大声过我说话的时候你们听不到的这个声量。嗯所以他们还是会，因为我不只是要好，我说今天我就说我的东西，我教我的课，那学生除了听和写之外就没有了。因为对我来说哈，中学这段时间是真的是一个学生怎么辨认以后自己的身份的定位，和要开始怎么去交流和人与人之间的交流。当然不是在班上说废话啊，那个游戏怎么样啊，昨晚的那个剧情是怎么样，不是说这个，而是关于到所谓的一个小任务 project assignment。那他们跟其他同学要怎么去交流，把这个事情做好。这样当然有些会比较刺激，我跟你说不是这样子，刚才老师不是这样子说的，那就小声点，马上控制一下，这样子。那可能其他老师的方式就是好，我念，你听，你写就好了。下课，谢谢老师，我就出去。你们都很乖，你们都不说话。那我觉得说，因为我以前也是学生嘛，我觉得说这样，这种上课可能比较缺乏一些乐趣。那可能，当然有些学生是需要很全神贯注的，好，他听，他可能听了他就回到家就不需要学习了。因为我的意思说，他就不需要再复习，因为他都非常清楚的记性，他的脑就好像电脑那样，懂吗？一听他就收了。那有些学生是比较好动的，那好动一下你就用比较有活动性的让他们学的话，会不会不一样呢？就是这样，我的想法那时候是这样子。那那你被迫离开，你觉得和其他老师对你的这些意见有关系吗？因为不太会是学生吧，因为你把学生教得很好啊，按你讲的，我觉得可能吧，就怎么说，老师与老师之间，也不只是老师与老师、同事与同事之间，可能还会说那些话吧。就跟你说这个老师这样子，可能吧，有这个状况，不排除啦，不排除这样子。当时发生了，就你被辞退是发生了什么呢？你说你就收到一个信，还是它是一个什么样的过程呢？其实整件事情来说，真的很突然起来，晴天霹雳的，真的。因为就一天说早上到学校嘛，那都会经过办公室，就是老师教室办公室，就经过打一下卡就进去啊，老师早，老师早就过的时候就看到校长，校长早，我就老师，你等一下几点你进我房间一下，我就好，没问题，老师没问题，校长，等一下我就到，我先放下书包处理一下文件我就过来，我就好，没问题，不急。我就以为是正常一天，可能有其他任务这样子，我就去处理好我东西过后就好，立刻去没有上课之前好，快点去找校长校长刚才你找我有事，他就说好先把门关了进来坐一下，我就有件事情要告诉你其实是非常不好意思，我就听了就怎么奇怪，怎么忽然间这样客气跟我说话？你有任何的预没关系感吗？还是你讲晴天霹雳是指一点预感都没有因为校长平时跟我说话都是，老师怎么样，还好吗？我说？OK 校长还好啊，他就那天就很客气的跟我说话，就什么气氛不太一样，好，没关系，OK，那就听下来吧，就听一下说什么。他说这边先问一下，其实你认为你适合当老师吗？我就看一下说，校长，请问一下你的这句话是用什么作为标准？是学生的成绩呢，还是以着我做老师的一个就是对老师的一个达不达标，还是有你们校长或者是其他资深老师判断吧？我不觉得这个答案适合我来回答，因为如果他不想当，如果一位就是老师对我而言啦，如果一位老师他觉得他不适合当老师，我觉得他不会像我这样待了6个月吧。他本来就非常厌恶，不喜欢当老师的话，我觉得第一他不会踏入这个事业，就是这个行业当老师这个行业。那第二，他应该也不会说会坚持那么久，可能就找一个理由比如说我妈妈不舒服其实还有一个更好的工作机会，就是别的工作比较喜欢这样子。那不至于待6个月吧，待到今天吧，对不对？我觉得我适合。那每个人都说自己适合，那就是真的适合了吗？这个是个问号那其他老师怎么看待？怎么评分？和校长你们怎么评分？和学生的成绩显示，这个就是老师我来教过后成绩的进步是多少？和之前的老师教的学生的程度是多少？
所以有好多方面的一个评价，不只是说行或不行就走就下定论了嘛。那我就说，所以其实蛮多方面来做这个适不适合当老师的答案，所以我不觉得我可以给出一个答案。那你问我喜不喜欢当，我说其实待了这么久，我是开始会喜欢上这份工作。那其实呢，他就拿了2封信放在桌子上，他就说其实董事会就觉得说，可能你的教书方式和可能你带制服团体的时候，你讲那些口号就是口令就可能比较大声。我说，制服团体不是喊口令，那个指挥官不是要大声的吗？难道斯文的指挥官我还没有看过嘞？什么说真的这么多年？那他就说就您也太凶，我太凶，我怎么太凶啊？我都没有打过学生。您太凶，你不适合当老师你太大声了，所以我觉得你不适合当老师。我就这样子的话，所以校长你的意思是，我就看了他一下，我就说好，明白，那我签那里，因为需要签字嘛，说好这边就被学校辞退我这样子的这个信。其实我到现在那封信我也没看。你说的2封信就是辞退你的信吗？是指？对，我到现在其实我还没有过目，我就知道说你这样给我，其实讲真的还真的很不高兴。那是因为你可能也不愿意接受这个，你可能不认可这个事情哈。对，因为学生有进步了，学生都蛮开心，重点是学生有进步。OK， 这段期间，而且是不是8、9月要放，靠近年尾12月了是才6月嘞，还有半年的时间，你就把我辞退的话，那学生怎么办？学生就上了一个课，还没有到1年，你就把他们就好像飞到半空中把飞机拿走，就这样子要学生用降落伞吗？那学生能不能适应另外一个老师？心理上能不能适应另外一个老师？因为怎么说这个问题，就说好怎样都好，我们开学1月到11月尾，就接近12月放假了，那已经1年了嘛。那1年过后，可能第2年我们遇到不同的老师教这些科目，就可能去年我是徐老师教英文，那明年可能我是王老师教我英文，这样子学生还是有一个，比如说适应说好，今年钟老师教了我，那明年可能别的老师教我的一个情况下，那才半年你就把我辞走，那学生怎么办？其实我不开心，那个时候我非常不开心的是学生怎么办？说真的，我是不高兴，是因为学生怎么办？你们就把我离职没问题，那学生怎么办？学生的学习的态度，其实对我来说，工作我可以再找过。OK， 那学生对英文的学习态度，我走了之后会有多大改变？和学生能继续成长多少？这个是我担心的。说真的，你讲的制服团体是什么意思啊？可能我不太理解，制服是什么意思？制服是制服团体，穿制服的，穿制服的是吧？对，南童军这些课外活动。因为我看你现在穿着迷彩，应该你之前讲你有军人的经历嘛，对吧？因为我穿的蛮舒服，我就在家穿着。因为你说你之前是兼职军人，所以可以请你做这个工。但我听上去是2个理由啊，因为学校跟你讲是在制服团体当中太大声这样的一个理由，但是你强调的是把学生的英语教得很好，好像大家各讲各话。对呀，所以都很让那个时候的我就感觉到，你随便找了个理由的目的就是要我走。那你可以不答应吗？我的感不行啊，他怎么都好，他是学校和董事部都已经商量好了，我不答应的话，其实我都没有想，也就想说，其实如果你们不留我，那也没有意思。那我是担心，到最后我是担心，但是那1年多2年还没有找其他工作之前，我都有点担心你们怎么样了，还好吧？学习要怎样？有进步吗？这样子我都会跟他们联系。那后来当然他们也出国，有些还很奇怪，他们去的就是他们升大学，有些还不是在本地，有些是在台湾、在中国、在北京这样子。
那还有谁是去了美国？我就这一位去美国的，当时英文不是很好嘞。其实当时候我教他们的时候不是很好的那几位，那后来他们都可以去到英国那些去读书，我就觉得当时候我也有贡献到一点点的教学，让和其他老师第二年他就是初二、初三，高一、高二、高三，那其他5年的老师我也是有一点点贡献在里面，我觉得蛮光荣的，讲真。那你当时收到了这个信以后，有拿到一些补偿吗？他是有说我们给你1个月时间找工作，那如果你没找到的话，你可以继续做到这个月，接下来的1个月就是3、4天时间，那你再离开，这样子。就没有金钱上的补偿吗？没有，因为哦其实它是两个选择，要么你现在就走，我们就给你钱，哦，给你下个月的钱， OK，不然你做满下一个月，我们有一样的给满你下一个月的工钱，你再离开，这样子。明白。那知道这个消息之后，跟你接触的学生还有其他的那些老师有些什么反馈吗？反应吗？我是有和几位老师说，包括我学姐和我学妹，我就说这个月过后就不见啦。我就为什么？我说我走了，这样子我不要说因为我不是很喜欢那个校长这些，我不大喜欢做这样子的一个动作，我就可能校方不觉得我不适合吧，所以就没有继续了。我就这样子走了，我还在这里嘛，不在学校而已嘛，怕我还可以见面，这样子。那过后我就跟上课的时候进了去班上的时候，第一个我就说学生这个月接下来7月份是我最后一个月在这边。他说老师为什么我就说校方可能觉得我不适合做老师，那我就不做。所以你们就要好好学习这段，就是接下来我不在的时候，你们好好学习这样子。那如果你们东西不会，一定要问到明白，像以前我教你们那样，一定要问到明明白白，才可以放老师走，明白吗？老师为什么这样？过后还有送我蛋糕对，送我礼物，蛮感动，那时候想哭。但你也是比较如实的把原因给学生告诉了其他的老师。那也没有非常的说是什么原因，只是我就带过说校方和董事部那边就觉得我不适合当老师，我就这样带过就好，不要说太明白，反而学生会说为什么呢？我们都不觉得那样，不要挑起一些不必要的反驳和那些争吵。可能他们不觉得不适合，有别的老师更适合，这样子我就不再提了，这样子。显然你是不认同学校的原因但你觉得一定要说的话，自己有没有一些什么原因或者什么问题，有可能真的现在反想起来会导致？如果现在想起来的话，我觉得唯一的，我的确那个时候是比较大声吧，因为我要一般的学生安静，我会开始就是高声亮骂，然后学生就惊吓一下，我才说校长在教书，你们不可以这样，你们怎样都要尊敬他，他是位老师，他是校长，明白吗？尊敬人家，人家才会尊敬你。就好的，郑老师，好的，我们就不吵。那开始就要大声来控制全场嘛。那过后就可能这是一个导致到学校不安宁，可能学校不安宁的状况就可能因为有我发生，所以不排除这是一个非常大的一个可能，这样子。你说你当时教的还是很累的是吧？都有生病了。有，其实都生病，不过就不想真的还不敢拿假期，就不敢去拿假，说我今天生病不舒服发烧，这样子。因为我觉得说，如果我拿了学生怎么办呢？那一天不是荒废了吗？后面你还有想过再去做老师吗？其实是有的，不过后来我不知道那段好不好说。情况其实蛮严重的，直到别间学校的也是读中，也想请我。之前你不是来了这边当实习吗？为什么你不过来？我就好吧，反正现在有了一点点的经验，那我就可以试试看过来，就继续尝试看教书。
那过后就说哦，其实不是我们不要请你，而是你的名字现在已经被列为黑名单里面。我啊，怎么这么严重？说就读中我们这边其实现在是不可以请你的。我就哦，那缘分可能就完了吧，我就不当老师了，就是哦，这样，没有当老师了，这样子，其但实蛮当时只是可惜的。告诉你说比较大声，好像要来黑名单你，是不是惩罚和行为，即便是真的，也不是很对等。还有一个是可能我觉得应该还有一个原因，我现在想起的话，应该还有一个原因，就因为我本身是可能当兵过后的一个习惯，就是可能我有抽烟，我是有嗯抽烟。那当然，学校我是不抽烟，因为怎么样，你都在学校，你是老师，你怎么样都要把一个老师的责任做好。那身为一个老师，在学嗯校的责任和生活，就是在学校嘛。不管在学校过夜，还是在学校晚上有活动这样子，可能露营啊这样子，都是身为一个老师的一个身份，我都不抽烟，因为我要跟哦哦学生明白，我当时也有跟学生坦白，我说老师我是抽烟的，那我今天跟你们坦白，不是因为我鼓励你们抽烟，而是我需要跟你们说，你们第一，你们为什么要抽烟？第二，家里人抽不代表你要抽，老师我在外面抽烟，不代表你也要跟着我抽烟。我抽烟有我的理由。那我在学校外面冲了凉，吃了饭过后，我和朋友出来站在妈妈档喝茶，我们就开始抽烟了。那是我过后的生活。那你们自己要有自己的思考，这思考能力。为什么老师会抽？那是老师的事情。那为什么你自己身为学生你要抽吗？很帅气吗？不是，这个帅气是没有用的。抽烟会对你身体导致什么不好的副作用？你的体能开始差，你跑步那些会开始喘，容易累。那再加上身上一股臭烟味，而且你们还在发育中，我也希望永远到我离开世界那一天，你们也不抽烟，那是最好。那你不在学校抽烟，其实也没有必要和学生去解释。其实对是不需要。那呃，如果一天给学生看到，学生一定会传的。昨晚看到钟老师在外面抽烟呢，这样子就反而钟老师不是很严吗？说到什么，那还不是放工回了家，不是一样抽烟，还不是一样坏习惯。人都有坏习惯，对。那我觉得我跟学生坦白了，给学生知道，每个人都不是美好，我不是老师，也不是一个美好的一个生物，老师也是一个普通人。那我只是把我的经历跟不好的告诉你，让你们早些知道，好过于你的同学以后，或是你出到了社会，朋友叫你抽，你就去尝试，你不懂是什么事情，至少今天我和你说了，你知道你有一个记忆，以前钟老师说过几次抽烟是对身体不好，有什么作用？你还我当时候的做了很多禁烟的坦白工作，其实我觉得。怎么说？我说，其实你还相当于宣导和教学生未来不要抽烟，还做了很多的教育的工作。相反，哦，因为我觉得老师嘛，所谓的一个责任，不管你好的习惯、不好的习惯，你都要把它当成一个教育下一代的一个知识，不只是说我做英文老师，我是英文老师和我是个训导老师，我只顾好学生的训导，这是纪律和英文就好了。我是觉得说，我身为一个老师，我的产品就是我以后的学生的人品人格，是怎样都好，都要把它转换成一个教学，不只是在英文课上或是训导的一个纪律簿上而已，而是一个怎么当一个人，怎么去思考。这样，身为一个老师，或是曾经当过你老师的一个人，我觉得我失败了。我失败成为一个老师，我做老师失败了，这样子我会很有遗憾，我就不要留遗憾，我做人是那 不留遗憾，所以我 OK，就把这个方面都说出来，这样子。哎，那有没有比方学生因为你抽烟导致他们也会抽烟呢？实际上是有还是没有？呃，还有一些是年纪蛮小哦，
就抽烟了。那就我认识他过后就讲了几句，到他毕业，有一个是其中一个例子就跟你没有关系嘛，对不对？没有关系，就他就是他行，那我们不用对，那过后他也是抽烟，那我就认识了，我就说好，你今天你也大了，你要永远在这一个思维，永远在这个状况下成长到你老的那一天嘛，你要这样子嘛。他想想，我说你不用回答我，你回家这里几天，你去想一下，真的去想一下，你可以继续保持这个生活，或是你要不一样的生活。OK，你2天过后自己回答你自己，过后你再跟我讲。那过后我没有看到抽烟了。对那你还是有帮助了一些同学。其实钟老师Max，所以我感觉可能当时的具体原因你也不知道，那这个也是一个解不开来的一团这个事情。过了8年了，你也没有再从事和教育相关的事情了。你觉得你现在放下了吗？这个事情？放下，人可以把不高兴的事情放下，但是不可以忘记。我只能这样说吧，我不可能忘记。不过心中的那个不满，我已经放下，已经都看开了。因为我不要，我就说，我就打比喻成是一个人针对我吧，一个人在针对我。那在这个公司，比如说在这家公司，在这所谓的学校的这间公司上班。如果你针对我，让我不高兴，我不需要到我离开世界的那一天，我都在恨你。因为觉得说，如果我到我离开这世界那一天，比如说我还有50年，我这50年在恨你，可是你这50年，你跟我同一天离开，同样一起你50年，我50年，我50年很痛苦我50年必须每一天想起你当时候怎么害我，你当时候怎么，我很不服气，我很不服气。你每天在折磨自己的心情，而他已经没事了吗？有这样的事吗？他都可能已经忘记了，所以不用那么执着吧，我觉得。所以我只可以说，我还记得有这么一回事，我记得。不过那时候心情，我可以说那时候应该是有点愤怒和伤心。那今天你问我记得吗？记得。那愤怒还在吗？可能那个时候隔了1-2年，我都放下了。你觉得这个，你也觉得这个不是普遍存在读中的问题，只是一个你自己碰上的特殊状况。特殊状况。如果现在你还可以和学校因为你对学生已经讲了很多了嘛，如果对大马的教育机构这些学校再说一些话的话，你会希望说些什么呢？身为一个曾经是一家独中的老师，曾经那我还是真的希望看到这支影片的各位，或者是家长或老师，或者是可能董事部，我是觉得说，可能时代改变，那就进步吧，不要一直停留在旧的教书方法，因为我是属于我要不一样、跟进、更新、更快的一个，把所谓 knowledge pass to others， 就是可以把你要教的知识教给下一代，而不是用以前我读书时候的那一套方式。因为现在学生都进步了，都很快。各位的老师、家长、董事，不排除你们可以去研究一下和尝试一下一些速度比较快的方式来教学生。好的，今天我们也很抱歉当然我也帮你又回顾了一下之前的时间我希望不要勾起你不愉快的回忆。那没事，但我觉得最重要的是真实，因为我们频道也是希望呈现一些真实的个体，它背后一定有许多共性的东西。我觉得你也是一个非常善良的、非常为学生着想的一个老师。那我也衷心祝愿你未来工作顺利，可以让这个经历变成你的，无论如何吧，可以让它变成你的一段财富，对你未来的事业有帮助。
好，希望如此。好，谢谢你 Max，祝你一切顺利啊。好，谢谢你也一这样样。好，啊，好，拜拜。好。